今天我们要来聊一个你每天都在用，但可能从来没想过它背后到底是怎么运作的技术。哦，就是 AI。AI 到底是怎么学习跟工作的？这个问题很好。对啊，像你叫语音助理设闹钟，或者在影音平台上看到那些好像会读心术的推荐片段，背后其实有2个完全不同的阶段在跑。没错。一个叫训练 training， 另一个叫推论 inference。我们这次看了很多资料，有 NVIDIA、Google Cloud 的技术文件，也有一些 YouTube 上的深度分析，还有科技媒体的观察。哇，很全面。这次的任务很简单，就是要带你一次搞懂这2个概念到底差在哪，然后为什么这个差别会决定你用 AI 的体验背后的成本，甚至是整个晶片产业的未来。没错，真的很多人会把这2个词混在一起用，但他们根本是2回事，差很多，天差地别。有个比喻我觉得超好懂，你可以这样想，训练就像是 AI 在上学，而推论就像是 AI 毕业之后到社会上工作。上学跟工作这个好记。我们就从这个比喻开始，一步步拆解他们背后的原理，还有商业上那些你看不到的角力。好啊，那我们就从上学开始吧。AI 的训练阶段，它到底是在学些什么啊？NVIDIA 的文章形容它像一所红砖大学，有顶尖的师资，藏书丰富的图书馆，听起来就是个规模有够庞大的教育体系。这个比喻非常到位。训练阶段的目标就是把一个像白纸一样的模型教到他学会辨识各种模式。所以是从零开始。对，从零开始。而且这个过程极度消耗资源。你可以想象一下，为了教会 AI 什么是猫，猫，好，你得喂给它几百万张猫的照片，各种品种、各种角度、各种场景，什么都有。哇，所以它就是一直看图，然后自己去归纳出猫的样子。差不多是这样。模型会先猜，这张是猫吗？然后演算法会告诉它答对了或答错了。如果猜错，模型里面那些数以亿计的参数，你可以把它想象成神经元之间的连结强度了，就会进行非常非常微小的调整然后再猜下一张。对，再猜下一张。这个猜错、修正、再猜的过程，技术上就叫反向传播 （back propagation）。这听起来很像我们小时候学写字。怎么说？写错了，老师用红笔圈起来，我们就知道下一笔要怎么改，一撇一捺慢慢修，直到整个字写对为止。就是这个意思，完全正确。这个过程会重复几十亿甚至几百亿次，直到模型的预测准确率高到一个可以接受的标准。几百亿次。然后这个上学的代价真的非常惊人。举个例子好了，之前百度的首席科学家吴恩达提过，光是训练一个中文语音辨识模型，就需要处理4TB 的资料，然后动用的算力高达20 exaflops。20 exaflops， 那个是多大的数字啊？那等于是2000万兆次的数学运算。2000万兆。好，我放弃计算了，这个数字我脑袋有点转不过来。好，那 AI 这么辛苦的毕业之后，就进入推论阶段，也就是开始工作，把学到的东西用出来了。完全正确。推论就是 AI 的执行阶段。你想想，你去上班不需要把整个学校都搬去公司吧？那当然不用，你只要带着学到的知识就好。所以推论阶段的模型已经是个成品了。它会根据你给的他从来没见过的新资料，快速做出判断或生成内容。这就是我们每天在互动的部分。对，就是这个。比方说，一台自动驾驶车在它从没开过的路上，立刻辨识出一个停车标志，马上就要反应。对，或是你手机上的语音助理听懂你说，帮我放一首轻松的音乐。又或是聊天机器人根据你的问题有条有步地生成一段回答。这个过程只需要一次快速的前向传播，模型只是在应用知识，它不再学新东西了。好，这里就有趣了。听起来训练又烧钱又花时间，跟盖一间大学没两样。推论就像毕业生回答问题，又快又简单。可以这么说。那想必 AI 的成本绝大部分都花在训练上，推论应该相对便宜非常多吧？
这个问题问到点上了。如果只看单次运算，你说的完全没错。单次运算，对，训练的成本是天文数字。有资料说，光是训练 GPT-3耗费的电力就够130个美国家庭用一整年。太夸张了。然后 GPT-4的训练成本，业界估计大概是7000万美元。7000万美金，哇！对，那推论呢？单次成本极低，有分析说可能比训练成本便宜上兆倍。上兆倍？等一下，这个差距也太悬殊了。时间上应该也是吧？没错，时间差异也很大。训练一个大型模型，短的几天，长的可能要几周，甚至几个月。像 GPT-4，据说就花了90到100天，3个多月。对，但一次推论通常只需要几毫秒，顶多几秒钟。好的，所以训练又贵又慢，推论又快又便宜，那这个讨论不就结束了吗？你觉得呢？感觉答案很明显呐，就是尽量减少训练，不是吗？这就是整个问题最核心也最反直觉的地方。哦，一个模型可能只会上学一次，但它在它的职涯中可能会为几百万个使用者执行几十万甚至几兆次的工作。对。所以，如果我们看的是总体成本啊，把所有这些看起来很便宜的推论全部加总起来，那笔费用很可能会远远超过当初那一次性的训练成本。哦，我好像有点懂了，就是薄利多销的概念，但销的量是天文数字，所以总价还是很惊人。没错，这就带我们到了一个很有趣的点，可以说是一个 AI 产业里大家不太会想到，甚至有点违反直觉的经济学。等等，这完全违反我的直觉。你的意思是说，如果我希望未来每一次跟 AI 互动，也就是推论，可以变得更便宜、更快，我反而要在一开始那个最烧钱的训练阶段花上更多的钱。没错，这听起来很怪啊，像是为了省油钱，所以先去买一台更贵的油电车一样。你这个比喻太棒了，完全就是这个逻辑。真的假的？真的，这个理论的核心就是训练和推论的总体运算成本会永远趋向一个大致平衡的状态。趋向平衡。对，因为这两者之间有一个可以操作的杠杆，公司可以刻意花费更多的运算资源在训练上，把模型训练得更聪明、更有效率，让它变得更小、更快。也就是说，让 AI 在学校多念点书，多做点习题，未来工作效率就会更高。非常贴切的比喻。这个多念点书的过程，在技术上就是各种最佳化。比方说，透过量化 （quantization）， 量化就是把模型里数字的精确度降低一点，就像你从用超精密的工程计算机改成用普通的计算器，虽然精度差一点点，但速度快很多。我懂。或是用减值 pruning， 把模型里那些不太重要的神经连结减掉，让整个模型更精简，让它变轻一点。对，这样做的好处是一个更有效率的模型，在未来每一次推论时都会消耗更少的资源，反应也更快。我懂了。所以如果一家公司像是 OpenAI 或 Google， 发现它能每天应付全球用户的推论成本高到吓人，对，最经济的做法反而是回头再砸一大笔钱和算力去重新训练或优化出一个更精简、更省电的模型。完全正确，这是一个会自我修正的经济诱因。在我们看的资料影片里举了一个绝佳的例子。假设你花10单位的算力在训练，然后花了100单位的算力在推论，总成本是101，对不对？1加100，对，101。好，现在你决定把训练成本提高10倍，变成10单位。哇，这是一笔不小的投资。是，但这项投资让你的模型效率大幅提升，结果让总推论成本也降低了10倍，从100单位变成10单位。等一下，所以总成本变成10加10等于20。没错。我多花了9块钱在训练，结果总共省了81块，这投资报酬率也太惊人了，对吧？没有任何公司能抗拒这种诱惑吧？就是这样，你的总成本从110骤降到20，这就是为什么真实世界的数据也支持这个理论。
你看 NVIDIA 的资料中心营收，推论业务大概占了40%。哦，跟训练差不多。对，剩下的主要是训练，两者基本上在同一个数量级。OpenAI 在训练和推论上的花费也处于类似的平衡。所以这带来一个非常重要的结论，就是如果你极度在乎推论的速度和成本，那你反而应该在训练上投入更多资源。哇，这真的完全颠覆了我的想象。所以这一切对 AI 产业的未来意味着什么？如果游戏的目标不再只是训练出最强的模型，而是追求极致的推论效率，那大家要怎么做？整个产业的重心确实正在转移，从过去比谁的模型更强、参数更多，转向谁能把模型的能力及时、稳定，而且低成本地送到每个使用者手上。体验至上。对，这直接改变了硬体设计的思路。在训练阶段，你需要的是像 NVIDIA GPU 这种灵活性高、什么都能算的通才。但在推论阶段，最重要的指标只有一个，是什么？延迟。Latency。延迟，也就是反应速度。不能我问一个问题，他想半天，那样体验就太差了。完全正确。你想想看，你跟 AI 聊天最不耐烦的点是什么？是不是问完问题后，他半天没反应？对，那个等待的时间最烦，那个让你干等的时间，业界就称之为 TFTD（Time to First Token），也就是看到第一个字出现的时间。啊 ，TFTT。然后，当他开始回答后，如果像挤牙膏一样一个字一个字慢慢吐，你也会很烦躁。会，超烦的。字和字之间的生成间隔就叫做 TBOT（Time Between Output Tokens）。这两个指标直接决定了你跟 AI 互动的流畅感。TFTT 跟 TBOT 学到了。所以为了降低这两个时间，硬体就要跟着改变。那种为了特定任务打造的专用晶片 ASIC 角色就越来越重要了。特殊应用集体电路。对，它不像 GPU 那么通用，但做起推论这件专门工作，效率高得吓人。听起来产业甚至把推论这份工作又拆解得更细了。你抓到重点了。现在最前沿的做法是把一次推论再细分成2个阶段。第一步是预填 prefill， 也就是处理你输入的那一大串提示词。所以 prefill 就像是 AI 在阅读并理解我的问题，这个阶段应该需要很强的计算能力吧？因为它要一次消化我给的所有资讯。完全正确，这一步需要大量的平行运算，把你的问题拆解吸收。但接下来的第2步解码 decode， 需求就完全变了。解码就是 AI 一个字一个字生成答案的时候，这一步对运算的要求没那么高，但极度依赖高速的记忆体频宽，因为它要不断地从记忆体里读取下一个最可能的字。我好像懂了，一个需要强大的大脑就是运算能力，另一个需要超快的嘴巴就是记忆体。没错，用同一个晶片来做这2件完全不同的事，一定很没效率。就是这样，你用一颗晶片通吃，就会造成资源浪费。在 prefill 阶段，运算单元全速运转，但记忆体可能闲着没事。到了 decode 阶段，换成记忆体频宽被榨干，但大量的运算单元却在旁边纳凉，资源错配了。对，因此未来的趋势就是设计出专门的 prefill 晶片和 decode 晶片，各司其职。像 Google、Meta 这些云端服务巨头都在全力开发自己的客制化推论晶片。这场推理晶片的战争早就已经全面开打了。哇！所以下次当你跟 AI 聊天，感觉到它秒回你的时候，可以想想背后这条有够庞大的供应链。从一个耗资1000万美元，像整个教育体系的训练阶段，到一个经过层层压缩优化，运行在2种不同专用晶片上，追求毫秒必争的推论阶段。是的。而训练与推论之间那种相互制衡，为了省钱反而要投入更多钱的经济关系，正是推动 AI 技术不断前进的核心动力。最后，我想留给你一个可以继续思考的问题。好啊。我们今天谈了很多，都是关于怎么把云端上那些庞大的模型压缩变快。但这个趋势的下一步其实是边缘运算 （Edge Computing）。边缘运算，也就是说，把这些高效、轻量化的模型直接放到我的手机、汽车或穿戴装置上，完全不用联网。
对，这不仅意味着更快的反应速度，因为讯号不用跑到云端再回来，没有延迟。也代表更好的隐私保护，因为你的资料根本没有离开你的装置。更重要的是，即使在没有网络的环境下，AI 也能持续工作。哇，就像是把一个真正聪明的小助手直接放进了你的口袋里。听起来很棒。那么问题来了，当这种强大、即时而且永远在线的本地智慧普及到我们口袋里的每一个装置时，又会有哪些我们现在根本无法想象的应用，将会彻底改变我们的日常生活？